正吃呢，一个人吃都没劲啊！加我一个麻酱溜汁宽粉，来一把宽粉，带上小碗麻酱，这辣椒油就剩个底儿了，都给您倒进得了。来一小碗花生，我还准备了一只炭烤安康鱼，还有2只炸生蚝。稍等，我去拿个冰镇小料去。这瓜皮我提前冻了一下，倒一杯冰镇小料。OK， 准备开吃啊！先来口麻酱溜汁宽粉吧，撑出一泡来。我的妈妈！香香浓郁的麻酱裹满了每一根宽粉儿。我这宽粉也是糯叽叽的，跟啾啾的。再来一口，再来一口。哇，太香了！你说什么东西拌这个麻酱，怎么就这么香啊？问我是麻酱派还是红油派？那必须是麻红兼修啊！来尝这个炭烤安康鱼吧，里面是这样的。哎呀，我的妈妈人！我肉质好嫩，口感略弹牙。我这好吃。有微微的炭烤的香气。我平时不咋吃鱼的，但是没有刺的鱼我喜欢。哎呦，这边留给小助理了，让他也尝尝。这个留着，炸一下，酥酥脆脆，肯定更香。这小西瓜买了一周了，还挺新鲜。多亏了我们家的荣升560 Well 养鲜平嵌冰箱，它的 Well 自然养鲜系统把冷藏室打造成果蔬生长庄园，水光离子3大技术结合，实现水果蔬菜放在冰箱里继续长7天的养鲜效果，还有定制专属空间，满足多样食材的储存需求。而且冷藏冷冻变温是3系统3循环设计，不利制冷不串味，每种食材都是新鲜原味。小龙虾蘸满小料汁。哎呀，我的妈妈人！这龙虾肉太紧致了。这么大口大口吃龙虾肉，也太过瘾了吧！我这个料汁是甜咸口，里面还有好多芝麻碎和花生碎。哇，这口最香，花生碎跟芝麻碎越嚼越香。这块长跟鸡胸似的，就给小助理留着。番茄芝士肉酱炸鸡排。哎呀，我的妈妈呀！我这鸡排被炸得好香，还满芝士番茄肉酱。番茄肉酱酸酸香香的，再搭配上奶香奶香的芝士。炸鸡排的表皮积满了那个番茄肉酱。插嘴，炸生蚝。我一口下去很酥脆，里面的生蚝肉巨嫩，这个也很大只哎。哇！刚才吃这个生蚝比上一只更嫩，生蚝肉吃起来更滑。我还是觉得这个这种流质宽粉最好吃。行，就这样，我到时候再煮个方便面，把这点麻酱解决掉。拜拜。